大家都知道啊，其实没过几天，杭州这个亚运会就要开始了。明年巴黎的奥运会也不到1年的时间了，所以在今年我们松下空调营销主轴里面，我们将始终围绕着健康和运动这样2个关键词来展开线上和线下全域的营销活动。我们也将推出我们全新的松下家用空调、松下空调的代言人。当然，这个我就这里不说了啊，请允许我稍稍卖一个关子，等一下由我们的主持人来为大家揭晓。欲仰前行，领势而上，以原生活力焕新出发，自在追风，与时俱进。今天的发布会现场呢，我们也邀请到了一位神秘大来宾来到现场，与我们共同感受追风的畅快之感，体验原生活力的少年之感。那在揭晓之前呢，想要温馨提示一下我们现场的各位来宾，尽量不要拿起您的手机进行拍照，因为我们稍后的环节当中，所有的照片都会在我们的云相册官方平台进行我们的查看传播，感谢配合，谢谢。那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期待一下这位神秘嘉宾究竟是谁呢？请看大屏幕。掌声欢迎松下空调原生活力代言人、乒乓球运动员王楚钦，欢迎您，楚钦，欢迎您来到现场，再次欢迎您来到2023松下御氧空调新品发布会的现场。就在刚刚，我们全平台也同步官宣了我们松下健康空调的代言人。那楚钦先和我们现场以及线上所有的朋友打个招呼，好不好？大家好，我是王楚钦，很高兴能够以松下空调原生活力代言人的身份与大家见面。好的，我们也非常的高兴能够在美丽的青岛见到帅气的楚钦。那随着我们松下空调原生活力代言人的出场官宣，在这里也向大家同步一个消息，我们的新品松下御氧空调将在8月底正式开启预售，在9月份正式上市。稍后呢，我们也会和楚钦一起通过更加有趣、更加趣味的形式来了解一下我们全新的产品技术以及我们的创新科技。那在这里呢，抱歉打扰大家，希望我们在场所有的来宾能够放下您的手机，因为我们楚钦的身份比较特殊，属于在役的运动员。感谢大家，因为今天呢，我们现场所有的照片以及我们的精彩瞬间都会在我们的云相册上方呢去进行到上传和分享，实时大家可以了解到我们的高清图片。稍后在我们的活动结束之后，我们也会再次在我们的2侧给大家进行到2维码的展示，好不好？那在这里想要先问一下楚钦啊，那作为我们松下空调原生活力代言人首次登场，什么样的心情跟大家分享一下？非常高兴，松下空调作为一个行业老品牌，在我们的心中一直都有很好的口碑，所以这次能够成为松下空调的代言人也十分荣幸。好的，那在这里的话呢，我们松下空调也是一直坚持着长期主义，致力于不断的技术创新，为人类的繁荣以及幸福贡献做发展。那想要问一下楚钦哈，最近您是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呢？有没有进行训练啊，或者有没有休息，跟大家分享一下好不好？最近因为一直在备战亚锦赛和亚运会嘛，所以说在威海也是基地，我们国家队全体人员在集中封闭训练了。哇，那也是非常非常的辛苦啊！自从我们亚运会的一个参赛名单公布之后，我们也是对于我们的乒乓球赛事啊进行到了十分的关注。当然，我们也希望能够在楚钦在威海的备战当中不断的取得进步和科技啊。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也会持续的关注到我们的杭州亚运会，相信一定能够追风而上，好不好？好，谢谢。好，那相信了解楚钦的朋友们呢，都知道我们的楚钦非常的擅长左手横板呼圈结合快攻打法，对不对？那接下来我想要替我们现场所有的朋友来谋个小福利，能不能帅气的给我们展示一下我们这一打法，好吗？
可以。没问题，是不是？那接下来的话呢，也请我们的李毅同学送上我们的道具、我们的球拍。看到我们刚刚说了楚青要展示之后，我们现场所有的朋友都响起了热烈的掌声。那接下来的时间呢，请楚青先给大家分享一下咱们的技术要点，我们也来学习一下，好不好？那我们接下来跟我们的这个乒乓球运动员学习的机会来了啊，大家把握住机会，交给您。我先教一下乒乓球的最基本的一个动作吧，也是作为中国队的一名选手以来一直制胜的一个法宝，就是正手弧旋吧。我觉得作为每一名中国队运动员，其实最简单的一个要求，可能就是需要首先你的正手就需要能过关。所以说在平时我们每一天的训练当中，这也是我们练习时间最长的一个技术。首先我觉得第一个要点就是需要重心压低，然后双腿尽可能的去弯曲去蹲，然后手和腰去连带着去做一个同步的一个转换，然后在击球的一瞬间，手指和手腕要有抓板和摩擦的一个要领吧。好的，相信通过我们的技术讲解之后啊，大家也更加期待了。待会儿我们的楚青会给我们带来怎样的一些这个3连拍呢？那接下来时间呢，请我们的摄影老师做好准备，我们来一个定格3连拍，好不好？楚青拿出您最帅气的笑容和我们的样貌精神，好不好？来，接下来的时间我们来倒计时3张照片，来3、2，掌声在哪里啊，朋友们？好，最后一个帅气动作1，谢谢大家，谢谢楚青。我们楚青还是一个非常可爱帅气的小伙子啊。我们刚刚呢也是了解到了我们松下原生活力代言人楚青，他的要点讲解非常的清晰，而且呢作为我们的活力代言人，他的每一个运动瞬间呢都非常的元气满满，非常的有少年感。那我相信我们现场和线上的朋友们都一定学到我们的新的技巧了。我们说到了是这个制胜的法宝都交给我们了，对不对？那我这边呢还有一个小小的问题，我相信呢肯定也是很多我们线上直播间里面朋友所关注到的问题。那在日常的一个集训啊以及赛事之余，我们楚青都会进行怎么样的一个放松呢？平时在没有训练的时候，也是尽可能的待在空调房里边，然后或者去户外啊、大自然里面，去呼吸新鲜空气，然后放空嘛。看来我们的原生活力代言人楚青也是非常的会享受生活，非常的会放松。那今天的话呢，我们的全新产品悦氧空调同样也能够达到在大自然里面放松的这样一个效果，能够实现大流量的一个弥散性制氧，室内的氧浓度能够达到22%，让我们能够足不出户就呼吸到新鲜的空气。那在这里想问一下我们楚青，您看到我们这全新产品外观颜值你觉得怎么样？我觉得非常好看，而且我们松下裕氧空调的外观也是绿色的，一眼看去就有大自然的沉浸感，满满的氧气与健康感。看来我们的活力代言人楚青也是被我们裕氧空调的外观颜值所俘获了啊！是的，没错，我们松下裕氧空调的外观呢，可以说是非常贴合我们年轻人的审美。也相信啊，我们的裕氧空调将会在科技创新以及外观颜值的双重加持下，一定能够掀起我们裕氧生活的新风潮。那当然，今天在我们的发布会现场呢，我们也是准备了几个互动小游戏，想要邀请在场的所有嘉宾和我们的楚青一起来感受一下乒乓球的别样魅力。那在此之前，首先呢，让我们有请到松下中国东北亚公司执行副总裁、住建空间事业部总经理、广州松下空调器有限公司董事长吴亮登台，与我们开启到第一个互动小游戏。有请我们的刘亮总，先跟我们楚青打个招呼吧，有请。吴亮哥。好的，在这里的话呢，想要采访一下吴亮总哈，在我们的舞台上，在我们的发布会线上，首次见到我们帅气的楚青，有什么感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呢？那个非常帅气啊，90几年的，2000年啊。看到吴亮总发出了惊叹的表情，比我儿子小3岁啊，不好意思，那个真的每次比赛啊我都看，
最近那场比赛打得太精彩了。谢谢谢谢。哇，那接下来啊，这么慈爱、这么有爱的画面，我要说到的是，稍后吴亮总，您跟我们楚琴可是2个战队呀，您要进行到 PK， 有信心吗？那个输给年轻人是正常的。哎。先把台阶摆好了，我们吴亮总还是非常有幽默感的啊。那这样子，咱们话不多说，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接下来要给到大家的一个游戏互动环节，叫做有氧乒乓，有求必应。在介绍规则之前呢，还是想要再次提示一下大家啊，我们稍后所有的活动照片将会在我们的影像册上进行展示分享，所以说呢，请大家尽量放下手机，感谢大家啊，因为我们楚青确实是情况比较特殊，感谢大家的配合，谢谢。那在这里呢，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第一个游戏的规则。稍后的话呢，楚青和吴亮总需要同时进行限时60秒钟的乒乓球颠球。在颠球的过程当中，需要2位一心二用，一边颠球一边回答我的问题，必须回答啊，不回答不行的。所以说的话呢，在这个过程当中也是增加了咱们颠球的难度啊。那在60秒钟的过程当中，颠球数量多者则为获胜。那说到这里啊，肯定现场很多的咱们的经销商朋友们就说，这对我们吴亮总不公平啊！毕竟楚青每天都和我们的乒乓球和我们的球拍做接触，对不对？大家先不要着急，我们也给楚青准备了一个小小的惊喜，好不好？接下来呢，也请我们的工作人员，请我们的礼仪同学把这份惊喜呈到我们的舞台上方。来，2位，我们稍事往前一步，好不好？我们来到舞台中央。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份惊喜是什么呢？来展示一下。哎，我们吴亮总拿起了这份惊喜，就是我们的乒乓球拍。那另外的话呢，我们准备到的就是我们裕阳新品空调的这样的一个遥控器。没错，这就是我们的遥控器。其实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公平的。为什么这么说呢？咱们吴亮总把他最擅长的交给了楚青，而楚青把他最擅长的同样交给了吴亮总，对不对？还是很公平的嘛。楚青，你觉得怎么样？你能打几个？吴亮总多少个？我尽量比他多1个。哇哦，可以，非常有智慧的回答。吴亮总啊，咱们是拿的球拍，是不是看到这个你又信心满满了？楚青有点太狂了啊！我们60后打乒乓球出来的啊，我们小时候每天打乒乓球还可以的，真的。哎，刚刚我们吴亮总还说输给年轻人是正常的，但是拿到球拍之后，瞬间信心满满了，说我们60后天天打乒乓球，看来这个武器还是很重要的，对不对？好的，那我们也话不多说哈，接下来把展示的舞台交给2位，稍后的话呢，也请我们的2位礼仪同学帮我们做好计数的准备。我们这样子吧。在开始之前，你看我们吴亮总已经开始练习了，咱们尤其是楚青今天第一次可能拿到这个遥控器来进行到颠球，我们给楚青以及吴亮总10秒钟的练习的机会，好不好？也就10秒钟结束，我们要正式开始比赛了。来，10、9、8、7、6、5、4、3、2、1，哇塞，这个给我们现场的技术人员增加了不少的难度，因为看到2位好像真的是不分伯仲，特别的厉害。这样子，咱们话不多说，哎，进行到武器的交流了，需要换一下吗？这样子哈，我们话不多说，倒计时60秒钟，但同时一定要记得回答我的问题哦。那接下来的时间，请我们现场的所有朋友也做好准备，请我们的工作人员做好准备，我们来倒计时60秒钟，比赛开始。第一题问到我们的楚青，用一个词来形容青岛。安逸。好，吴总，请听题，平时喜欢什么样的运动呢？吴总，请听题，喜欢什么样的运动呀？你说什么？好的，楚青，您平时天气热的时候要做什么呢？吹空调。平时啊，哎，吴总，你几次来青岛？打乒乓球。第几次来青岛呀，吴总？啊，第8次。哇哦，那楚青，裕阳空调能使空间的氧浓度达到多少？22倍。哇塞，这个好厉害啊！刚刚有好好听讲。那想要问一下吴总，平时如何放松自己呢？就打乒乓球，就打乒乓球，所有的问题答案就是打乒乓球。吴总太可爱了啊！还有最后16秒钟的时间，问一下我们的楚青，这个问题有难度。裕阳空调搭载的纳诺仪是多少倍呢？100倍。哇塞，太棒了！还有最后6秒钟的时间，4、3、2、
2、1，停！二位实在是太棒了，根本不给我们现场李小姐工作的机会，都没有中断，也没有地球，掌声送给二位。那这样子啊哈，我们的比赛结果就更加让人期待了。在这样不间断的过程当中，我们二位究竟获得了怎样的成绩呢？首先，请为我们公布一下我们吴总的成绩。好的，我在这边已经收到我们的信息了，吴总的成绩是155个，掌声在哪里？好厉害哦！那我们楚青的成绩我就更加期待了啊，请告诉我们楚青的成绩是多少呢？哇塞，非常的接近，你们猜是低一点点还是高一点点呢？哎，让我们恭喜楚青160个的成绩，恭喜恭喜！但是我们吴总真的太厉害了，就以5个之差惜败。那面对这样的一个成绩，惜败楚青，你有什么想要分享给大家呢？吴总，咱们就以5个的这样的一个技术分差惜败楚青，你有什么要分享给大家呀？我觉得还是可以的，对不对？就5个嘛。对啊，对啊，我觉得我已经超水平发挥了。是的，吴总呢，今天确实是一展我们这样的一个乒乓球技术。那在这里，我们楚青有什么想要对吴总说的呢？我觉得吴总确实像他最开始说的，他有乒乓球的这种功底，一看出来就是打过，确实会打乒乓球。是不是？我看到我们楚青的脸上也真的是看得出来，对于我们吴总还是挺佩服的。毕竟2位都没有中断，非常的棒。那这样子，接下来的话呢，不仅仅是吴总可以和我们楚青共同的来参与到游戏互动，我们要进入到我们的冠军福利时刻。那现场的朋友都有机会参与，并且参与我们比赛获胜的嘉宾可以获得楚青现场亲笔签名的球拍，想不想要，朋友们？相信大家一定也是非常的期待。那在这里呢，跟大家说一下，下一轮游戏我们将会有请楚青和吴亮总现场随机抽取6名观众来组成2支队伍进行 PK。所以说，接下来的时间呢，我们在场的朋友们，请尽情的挥舞自己的双手，尽情的展示自我，好不好？我们请摄像老师将镜头给到现场的朋友们，来哪边的呼声高，我们就把镜头切到哪里，好不好？所以说，咱们直播间的朋友们，咱们现场的朋友们，来为吴亮总，来为楚青加油，来挥动我们的双手。好的，可以看到我们屏幕上方呢，已经进行到我们的一个摇人选择了。想要拥有到楚青亲笔签名球拍的，一定要把呼声、把我们的呐喊声、把我们的手臂来挥动起来。首先这样子吧，吴总，这边的感觉。那我们就先请楚青来选人，好不好？吴总，那这样子，楚青需要您倒计时3个数，我们镜头定格来选出3位朋友，与您组成原生活力战队。好，有请倒计时3秒钟。3、2、1，停。停，我们来看一下，哇，恭喜恭喜这位先生，请您来到我们的右手边啊，请您来到我的右手边来找到我们的工作人员，是您没错啊，这位大哥，请您来到我们的右手边，来有请，抓紧时间。那接下来镜头继续滚动起来，来吧，朋友们，想要来到我们舞台上的，一定要把手挥动起来，楚青3秒钟交给您。3、2、1，停。好的，我们来看一下，恭喜这位朋友来到我们的舞台的右手边，抓紧时间，就是您，抓紧时间来到我们的舞台右手边。好，那最后一个和楚青组队的名额，来3秒钟倒计时。3、2、1，停。停，我们来看一下，哇，恭喜这位美女，戴眼镜的美女，长发美女，请您来到我们舞台的右侧，找到我们的工作人员。咱们以上3位朋友的话呢，是与我们的楚青组成了我们的原生活力战队。那这样子啊哈。接下来的话呢，我们要请吴亮总同样也选取3位朋友来到舞台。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吗？而且我觉得大家要更加的积极一点，为什么？因为我们吴亮总也是非常有实力的，刚刚就差几个球而已。所以说加入到我们的吴亮总战队，也许更有机会获得我们的签名球拍，对不对？那接下来的时间交给吴亮总，我们来倒计时3秒钟。3、2、1。我们来看一下，来恭喜这位朋友。同样呢，也请您来到我的右手边，找到我们的工作人员，来进行到一个组队的等候。恭喜！那接下来继续。来，3、2、1。来看
看一下，还有2个名额。哇塞，恭喜这位红色短发美女，请您来到我的右手边，好不好？抓紧时间，有请有请，来这边请。最后一个机会了，朋友们，拿出您所有的呐喊声，来努力的挥动您的双手，然后让我们的摄像老师看到您，好不好？来，抓紧时间，请吴亮走，我们来倒计时3秒钟。3、2、1。我们来看一下，恭喜这位先生，哇，他好开心啊，对不对？抓紧时间啊！同样也是请您来到我的右手边，来进行到我们战队的一个 PK， 好不好？来，有请2位，我们向前一步，向前一步。接下来的时间呢，我们将会邀请到6位嘉宾来到我们的舞台上方，这边请啊，2位站在 C 位。一会儿的话，我们会安排2位的队员分别站在2位的2侧，这样子的话，咱们的 PK 感，咱们这个对抗感才更加的强烈，对不对？这样子的话呢，我们将会邀请到6位嘉宾来到我们的舞台上，来有请，来这边请，有请。啊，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呢，咱们这3位的话呢是我们的楚青战队，对不对？请您来到我们楚青的身旁，这样子啊，去找到您的队长啊，这边请，这边请，来这边请，来这边请。好的，来各自找到我们的专属的这个队长，好不好？好，那至此的话呢，我们所有的组队就完成了。怎么看来我们吴亮总的呼声很高啊，都抢着来他的战队呢？好的，朋友们，接下来的时间呢，我们也把镜头交给我们台上的这6位嘉宾，因为今天也确实是非常的幸运来到我们的舞台上，来和大家分享一下咱们是来自哪家店铺，来做一下自我介绍，好不好？我是松下的钟福强。好的，来下一位。我来自海南润县的张海倩。好的。我来自福建莆田的张国荣。好的，欢迎您。来下一位，我们来看一下。我来自茂名的。好的，欢迎您。我来自佛山唱顺义的。欢迎欢迎，佛山的美女。大家好，我来自湖北丰田科技发展有限公司张宇。欢迎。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的2支战队都已经组队完成了，我们要正式的感谢进入到我们第2轮的 PK 了。那在这里的话呢，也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规则。那咱们可以看一下啊，镜头给到我们的作战板。稍后的话呢，是我们的一个健康大作战。我们在这方面的话呢，给大家安排了一些不规则的洞口，而各位需要做的是将我们的这样一些这个乒乓球投入到我们的洞口之中。那我们本轮的比赛呢，共分为4轮 PK， 因为我们有4位嘉宾嘛，对不对？那每一轮的话呢，每一位朋友是有5个乒乓球啊，投中几个则计时几分，未投中则不得分，最终累积战队得分高者获胜。也就是说，这个战队的3位嘉宾将会获得我们楚青的亲笔签名的一个球拍，好不好？那这样子，接下来的时间呢，我们也请我们的礼仪同学上一下道具。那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也想请2位队长来安排一下我们的出战顺序，好不好？我们接下来呢，请来到我们的舞台左侧来商讨一下我们队内的一个出战顺序，好不好？因为这样子的话呢，我们稍后会进行到1v1的一个 PK 来讨论起来啊，因为出战顺序也是非常非常的重要。我们按照出场顺序来进行到一个列队，面向我们的作战板，好吗？来，请我们的吴亮总呀，以及我们的楚青来商量一下，哪位是第一个？其实面对我们帅气的楚青，看来大家也都是有一点点的害羞，我们也耐心的等待一下。每个人是5个球啊。对，每个人是5个球，然后呢，击中得分啊，不击中的话呢，则不得分，非常的简单。所以说，如果一会儿商讨完了我们的出战顺序之后呢，请我们的队员啊，2队列的面向我们的健康大作战的这样的一个站板，好吗？哎，我看我们吴总这个积极的在发球啊，生怕少了一个。我们绝对公平公正啊，朋友们。这样子，我们提示一下，来。这样子哈，我们楚青手中已经拿了我们的这个乒乓球拍了。那说明什么呢？说明楚青哈是要让着一点大家，用乒乓球拍来进行到一个击球。我们决定好出战顺序了吗？各位，有没有决定好我们的出战顺序？吴总先来还是我？谁先来？你跟吴总先来吗？啊，这位大哥先来是不是？那我们吴总战队哪位先来呢？随便，你先来。好，你先来，都可以啊，都可以这样子哈。那我们就请我们楚青战队的自在追风队、原生活力队，我们楚青战队先开始，好不好？来，朋友们，我们共同关注到我们的大屏幕啊，共同关注到我们大屏幕，一个一个来，先请我们这位大哥开始，好不好？来
3、2、1，开始！需要投燥热以及烦闷2个指定位，好不好？燥热以及烦闷，这是我们的第1轮，一定要投中，这个不得分啊！厉害！这已经得了2个了。来，朋友们，是这样，我们这位大哥投中了燥热以及憋闷，还有一个吗？没，这个算。这是掉了的，对不对？这不算了。你是想诓我，对不对？好的，朋友们，刚刚呢，我们指定到了燥热以及憋闷，而这位大哥是投中了4个。4球，有1个是掉到了我们的外面，所以说，请我们的这个储青队积4分，我们的工作人员做好计时，做好计分。那接下来的话呢，到我们的吴总队了，我们需要投燥热以及憋闷，一定是燥热和憋闷哈。好的，来下一个，我们来看一下，1分，哎，差一点点，很可惜啊，没关系，还有机会，差一点点，这个的话还是有点难度，可以投我们的燥热，对不对？我们这位先生也是有点执着，那恭喜我们吴总队积1分。那接下来我们进入到第2轮的 PK， 来哪位上场？女士是不是？那肯定是我们这位姐姐了。来，先请你。这一轮的话呢，我们也有指定词，我们指定到的呢是我们的病毒以及霉菌这2个洞口，好不好？非常的近哈。来，我们请投第1球。呀，这个差的有点远，好可惜了。来，我们看一下第3个能不能击中呢？来，恭喜得1分。好的，恭喜这位美女士为我们储青战队获得了1分的这样一个累计积分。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吴总战队会获得什么样的积分呢？其实至此2队还是稍有悬念的啊，病毒或者霉菌，看看我们能投中哪一个。可能女生天生的这个投掷感不是特别的强，很可惜啊，没有关系，咱们后面乘胜追击，好不好？那接下来呢，请我们储青战队来，这位先生来投出我们的第3轮。那仔细听好，我们第3轮的一个指定词是缺氧以及 PM2.5，好不好？来，这样子啊哈，我们做好准备，开始投掷。我们来看一下啊，缺氧这位先生的眼神非常的坚定，得1分。啊，来看一下，还有2球，2分，恭喜！来，恭喜2分的这样一个积分累积到我们的队伍当中。那接下来要出战的呢，是我们吴总战队的这位先生。我们来看一下，缺氧2或者我们的 PM2.5这2个洞口都可以积分，做好准备，开始。第1球，可能是被我吓的啊，道个歉。来，还有3球的机会，我们来看一下，恭喜得1分。好球！那我们对方战队发来干扰，恭喜得2分，非常的棒啊！为我们的吴总争取到了2分的这样一个积分。那这样子啊，接下来重头戏来了，接下来要上场的呢就是我们的储青以及我们的吴总。那吴总先来，对不对？好，吴总接下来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指定目标是什么。稍等，吴总，咱们的指定目标啊是我们的，来拉一下。哎，你看非常的公正啊，说要稍微往后移。来，吴总，我们稍微往后一小步。我们的指定目标是我们的病毒以及我们的花粉2个，好不好？啊，这2个非常的简单啊，咱们所有的朋友们来关注一下，吴总能够为战队获得几分呢？这个距离可以吗？可以的，可以的啊，这就是在我们的目标点位。可以的，可以的，吴总，我们吴总非常遵守规则。第1球很可惜一点点，恭喜得1分。我们来看一下，还有3球的机会，2分。来，第3球，哇，第4球，吴总真的投得非常的用力啊。来，但是非常的棒，成绩是给我们获得了2分的积分啊。那我们也请工作人员做好技术准备。可以看到，我们储青呢非常的有信心，为了让一下我们现场所有的来宾啊，为了能够让我们所有的朋友们显得更加的公平公正，我们也是拿起了球拍，用球拍来进行到这样一个击球，对不对？好的，那接下来的时间呢，交给储青，我们来看一下病毒和花粉2个洞，那能够获得什么样的一个分数？有请。哇塞，3分。4分，恭喜是获得了我们单场的全场最高分，恭喜恭喜！来，朋友们，我们按照刚刚的一个顺序面向我们前方的朋友，这样子我们一起来公布到我们2个战队的得分。因为现在的话呢，花落谁家还不确定。来，所有的朋友，请您来到我们的舞台中央。那同样的话呢，我们是分2个战队来进行到位列。那同时的话呢，我们也给我们工作人员一点点的时间来进行到我们的一个分数的统计。好的，在这里给大家公布一下啊，我们吴总所带领的自在追风队是投中了5球，恭喜！掌声在哪里？
好的呢，悬念就来了，朋友们。那我们的代言人，我们的原生活力队，咱们楚星所带领的原生活力队获得了几分呢？9分，11分的得分，恭喜恭喜！恭喜恭喜！那这样子的话呢，我们也要恭喜到楚星所带领的战队成员可以获得我们的签名球拍1份。那我们吴总战队成员没有关系啊，咱们吴总也是贴心的为您准备了7夕礼物，我们甜甜蜜蜜的巧克力礼盒。接下来呢，请我们的李毅同学为我们送上我们所有的奖品，并且呢，请大家关注到稍后我们的楚星将会在我们的现场亲笔签名球拍，并且送给我们的获胜队伍，好不好？有请。那接下来的时间段的话呢，我们也请现场的朋友们共同见证，我们将会有请吴总以及我们的楚星来给大家进行到我们奖品的分送，感谢大家。那在这样一个环节，我相信我们现场的朋友肯定非常的羡慕，说我也想要拥有这份福利。没有关系，在今天的晚宴环节，我们为大家准备了这样的一份机会，那所有的朋友都有机会获得我们楚星亲笔签名的球衣，好不好？那另外的话呢，在这里跟大家说一下，我们今天的晚宴环节将如7点钟正式开始，咱们也耐心等待一下。首先呢，我们来关注到我们屏幕两侧楚星正在签名的这样一个精彩瞬间，恭喜恭喜！看到我们这位先生也是非常的开心，获得了楚星的亲笔签名球拍。那同时的话呢，我们也请我们的吴总给我们战队的成员送上我们甜甜蜜蜜的巧克力礼盒，好不好？有请吴总，有请。好的，那在这里的话呢，我们也邀请大家呢，共同将目光聚焦在我们屏幕两侧，来共同关注到我们这样的一份福利。好，那请我们的吴亮总给我们战队成员送上甜甜蜜蜜的这样一个巧克力礼盒，好不好？吴总揣到兜里去了啊，非常的可爱，非常的可爱。来，再次感谢各位的参与。那这样子，我也有的。对的，你也有的。来吧，朋友们，咱们面向前方的摄影师，我们共同合影留念，记录下这珍贵的时刻。再一次感谢各位的参与，也感谢吴亮总以及楚星为我们带来的精彩展示瞬间。谢谢，感谢大家的关注，谢谢。好的，谢谢。那我们6位嘉宾请移步至我们的沙宾席。那吴亮总、楚星，请留步啊，请留步。接下来，吴亮总请留步，还有我们非常重要的环节要给到大家。那接下来的时间呢，我们也将会正式的进入到我们的滋养环节。那刚刚我们也说了，咱们玩得非常开心，对不对，吴亮总？而且吴亮总其实也收获满满。这样您放不放心交给我，我先帮您保管一下。一会儿您还有非常重要的，不放心，吴亮总太可爱了。那咱们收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还要跟大家说一下啊，我们的原生活力自在追风悦氧空调崭新而来，我们将共同开启到松下滋养仪式。焕新健康有氧生活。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有请到广州松下空调器有限公司总经理金海龙，广州松下空调器有限公司副总经理王彪，中国家用电器商业协会理事长董之，茂名市明湖百货有限公司总经理董林伟，京东空调行业负责人杜健，天猫空调行业负责人仲金，几位嘉宾共同来到我们的舞台之上，与我们开启到我们的滋养仪式，有请，有请各位。那同时呢，也请我们的礼仪送上滋养液，有请。接下来的时间，请现场所有的朋友将目光聚焦到我们的舞台之上，与我们共同见证到我们松下健康空调的神圣时刻。稍后的话呢，请我们台上的各位嘉宾做好准备，请您拿上我们的滋养液，面向我们前方的镜头，前方的观众。我将会倒计时3秒钟的时间，需要各位将滋养液倒入我们前方的滋养槽当中，让我们一起来滋养美好未来，迎接松下空调，航养未来。请各位嘉宾做好准备，面向前方的朋友们，我们共同来倒计时3个数，3、2、1，请启动。好的，让我们恭喜！我们相信，在未来，松下空调能与王楚星一起，以原生活力焕新出发，自在追风，永似少年。
以破风者引领育养新赛道，以领先姿态走向冠军巅峰。谢谢各位，来，请面向我们前方的摄影师，我们共同合影留念。同时，邀请各位竖起您手中的大拇指，一起为我们松下健康空调聚焦能量，为我们松下健康空调点赞。好的，谢谢，非常感谢各位的参与，谢谢。那接下来呢，请各位移步至我们嘉宾席落座，有请。那楚青请留步啊，各位请移步至我们的嘉宾席落座，谢谢。那接下来的时间的话呢，我们也想要替我们现场所有的朋友们来谋取一份福利。相信大家刚刚也是挺遗憾的，说，哎呀，没有办法来到舞台上和楚青面对面的交流，和楚青一起做游戏。但是接下来我们的福利时间来了，稍后的话呢，我们会邀请楚青来到我们的舞台前侧，与在场所有的嘉宾进行到我们的一个大合影的一个环节，是不是大家非常的开心？所以说呢，一会儿一定要记着露出咱们最灿烂的笑容。所以说呢，接下来的时间，请我们的这个楚青来到我们的舞台中央，有请。请您面向我们的大屏，然后背对我们的观众，我们共同来合影留念，好不好？邀请您半蹲的一个姿态，辛苦您，谢谢，谢谢。也请我们现场的灯光以及摄影老师做好准备。接下来呢，我也想要邀请我们在场所有的来宾，稍后在我倒计时3个数之后，我们共同喊出我们今天的口号，也就是原生活力，自在追风，好吗，朋友们？我们来倒计时3个数。我们的楚青呢，也可以竖起我们的大拇指，为我们的松下空调点赞，谢谢。来，朋友们，我们倒计时3个数，喊出我们的口号：3、2、1。自在追风，谢谢，谢谢大家，谢谢，再次感谢楚青，辛苦了，辛苦，谢谢，请回来来到我们的舞台中央。那在这里呢，我们也非常开心，在这样的一个下午时间，和楚青一起度过了非常愉快的时光。那在这里还有没有什么话想要送给大家呢？非常高兴今天来到现场，跟大家一起感受运动的魅力、育养的魅力，期待未来和松下空调共同进步。好的，谢谢，非常感谢楚青。那这样子啊，您先稍事休息，我们下次再见了，跟大家再见吧，拜拜，辛苦您，辛苦，请您来到这边，谢谢。好的，朋友们，松下空调30而立，育养空调希望以更年轻、更有活力的风貌踏浪前行。